喂，曼哥。我竟然忘了今天下午去接客人呢，是韩国人哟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好棒，女的。하지훈。No. I'm your guest. My name is 박지훈。整个渔村都是鱼腥味，我恨不得要马上离开，还一直贴吧。대박我有预感，这个人是来给我作对的。My God！ 하지훈，준，하지훈，준，하지훈。How can a Korean know nothing about K-pop？ 아 I know how to dance. You can dance. You are a good dancer. 这是我们这里的传说。顺风鱼是一种能够感受到爱情的鱼，据说呢，只要有真挚的爱情产生了，顺风鱼就会出现。喜欢一个人要说出口吗？难道你都看不出来？我决定了，我要去韩国。박지훈，어디있어？我不要韩剧了，一点都不浪漫。骗人的，你是不是在想念他？这是我们村里唯一最浪漫的事了。What you say that？ 迷死人！I love you。